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心安理得，我是安安老师。又到了我们进行安心信箱的单元，要来回答听众朋友的来信。首先是来自 LC Winnie 的来信，老师，我想问怎样才可以放下隐藏的自己？最近越来越不能肯定自己，不知道应该怎么做才能放开自己的内心束缚。我是一个性格比较内向的女生，不太会跟别人分享自己的看法，总是留着一些地方只能让自己进入。长这么大都没有谈恋爱，应该就是这么造成的。心里很渴望的东西都不敢跟人讲，自己又害怕不敢去做，想要别人的支持又怕会妨碍别人，怎么才能用开放的心态去面对自己，放下隐藏的自己呢？其实 LC Winnie 你知道吗，一个有勇气的人并不是一个不会害怕的人，而是一个愿意跟自己的害怕待在一起，还愿意带着害怕继续往前进的人。所以你不用觉得自己会害怕很糟糕，反而是试着要去和害怕当好朋友。这个意思就是，当你下一次想要去做一些事情，然后你发现好像你心里面又有恐惧和害怕的感觉的时候，这时候你就静下心来，感受一下那个害怕它在的部位在哪。可能你会发现它在你的肩膀上，可能你发现它在你的心口，或者你发现它在你的大腿上。你先去感受它在你身体的哪个部位，然后它是什么形状的，它是什么颜色，它有什么样的质地。你就是全然的用你的身体感觉先去探索它。当你能够探索它的存在的时候，你可以告诉自己，我可以让它在那里，是 OK 的，没有关系，我可以带着它去试试看我想要尝试的事情。而且安安老师也鼓励你把你的好朋友介绍给别人认识。这个意思就是，当你想要和别人分享你的想法的时候，然后你又发现你的害怕在身体里面的时候，你可以和别人分享你的害怕。因为我们说你要把害怕当成你的好朋友，你可以先试着跟别人说，我想要跟你分享一些事情，然后同时我也要告诉你，其实我心里面对于分享这件事情有一些害怕。你会发现当你愿意和别人分享你内心的害怕的时候，这个害怕就不会再像影子一样困扰着你，因为你已经把它释放出来了。请你务必试试看，祝福你。问题是来自 Anna Belly 的来信。安老师你好，我是一个全职妈妈，有一个16个月的可爱女儿。产后三个月我得了产后抑郁症，发现老公和别的女人暧昧约会，他下跪道歉后我接受了他。后来我总是在他出差或晚回家的时候怀疑他，我自己试图从这种糟糕的情境和情绪中走出来，可是过一段时间又会变得心情很差，而且我渐渐不太想要孩子整天缠着我了，对他也很没有耐心。安安老师，我觉得老公不再爱我，而我总想要逃离这个家的想法，您能帮帮我吗？ Anna Belly， 安安老师读了你的来信，安安老师要先鼓励你做一件事情，那就是请你先好好的照顾自己。我们要把能量从外面拉回内在，也就是说你让自己变成了一个受刺激然后立即产生反应的好像一个电脑程式一样，然后这个电脑程式是没有意识的在运作的，它好像是自动化的在操作一样。比如说孩子一哭你就要去抱他，孩子一闹饿了你就要喂奶，你全心全力的把焦点放在他身上。然后老公晚回家
或者老公出差，你马上接收到这个刺激，你的反应就是他是不是对我不忠啊？你的整个状态都一直在看外界的刺激，然后你内在就反应，刺激反应，刺激反应，你所有的能量都投放在针对外界刺激所造成的反应上面，久了你自然而然能量的损耗就会让你觉得好没有力气，然后很不喜欢现在的生活，自我价值感越来越低，也很想逃走。那我们要怎么样跳脱这种刺激反应的状态呢？很重要就是你要给自己储备能量，你要给自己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并不是外界一刺激来你就必须反应的，而是你能够充分的在这个空间里面好好的照顾自己。比如说你每一天可以花一段时间，可能一个钟头两个钟头，就是让自己做一些自己很喜欢的事情，让自己能量慢慢的恢复的事情。或者是每个礼拜你有办法请保姆帮你看一下孩子，然后你可以出门去学一些你想学的东西，或者去运动，或者去找朋友，就是让你自己能够补充能量，能够充电。你会发现慢慢的你在这个空间当中，你充饱了能量以后，你就会发现自己好像面对外界的刺激不再那么容易受到一个不由自主的反应，而是可以等一等，停一停，想一想，然后再做一个适当的回应。我这边可以打一个比喻，可能会让你更了解一点，我们就用身体健康来比喻我们的心理状态好了。我们知道这个刺激跟反应就有点像人的过敏反应啊。人为什么会过敏？就是因为我们的免疫系统觉得外界来的刺激都是敌人，所以我们就很努力的想要去反应啊，因此造成了过敏的症状。那要怎么样消除这种对于刺激立刻反应的状态呢？中医里面就说，那是因为我们气太虚了，我们气虚所以就容易过敏，所以就是要补气。其实同样的状态也是一样的，放在心理健康里也是一样。我们内在的心理能量很低的时候，我们对于外界的刺激我们就特别容易反应，就像你现在的状态。所以很重要的是你要懂得补充自己已经虚耗的心理能量，那就是给自己一个空间，好好的爱自己，对自己好，让自己的心理充满电以后，你就有能力不再被刺激跟反应这种快速的连接给困扰。然后慢慢的，当你的内在开始强壮以后呢，你面对外界刺激，你就有力气可以好好的看一看这个刺激怎么一回事，然后也许再做出适当的回应出来。你会开始做你自己情绪的主人，而不是让别人来决定你的情绪。祝福你。今天的安心信箱就回答到这里。各位听众朋友，如果你们有想要问安安老师的问题，欢迎你们进入心安理得的讨论区来留言，也许下一次听见的回答就是你的哦。